雨後，作者冰心。嫩綠的樹梢閃着金光，廣場上成了一片海洋。水裏一群赤腳的孩子，快樂得好像神仙一樣。小哥哥使勁地踩着水，把水花兒濺起多高。他喊：妹，小心滑！說着自己就滑了一跤。他拍拍水淋淋的泥褲子，嘴裏說：糟糕，糟糕！而他通紅歡喜的臉上，卻發射出興奮和驕傲。小妹妹撅着兩條短粗的小鞭，緊緊地跟在這泥褲子後面。她咬着唇兒，提着裙兒，輕輕地，小心地跑，心裏卻希望自己也摔這麼痛快的一跤。